秋季咳嗽难受，想要止咳，这几种食物不容错过，推荐你多吃。一、雪梨。众所周知，雪梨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因此在日常生活中多吃点雪梨，能够对肺部有着不错的保养功效。雪梨多味甜，性微寒，在上火的时候吃点雪梨或者喝点雪梨汤，能起到生津润燥、清热化痰的作用。雪梨可以直接食用，也可以放入锅中加入冰糖蒸熟，把蒸出来的糖水和雪梨一起吃掉，对于润肺止咳的效果或许会更佳。2、蜂蜜。蜂蜜中含有丰富的葡萄糖和果糖，人体最易吸收，还含有与人体血清浓度相似的多种无机盐、有机酸和微量元素，有滋养肝脏、润肺止咳、解毒的功效，常被人们用来治疗肺燥咳嗽。蜂蜜在食用时可以直接泡水，也可以同柚子茶一起食用，味道会更佳。3、百合。百合中含有生物碱成分，生物碱不仅具有良好的营养滋补之功，还具有养心安神、润肺止咳、补中益气的功效，对病后虚弱的人非常有益，非常适合在气温干燥的时候食用。